二，虽然阮心地真歹，请你倒想看卖。有时阵阮嘛会使来，花芳蛋滚带菜，青春一去不再，东西南北又在你安排。停停，转个水，水个点胭脂，紧来紧去，无一丝啥介意。女人的美丽，亲像花蕊，望你听惜阮，我会愈开愈古锥。生活水水等你可记，想要当面讲一句我爱你，约束的时间渐渐过去，家庭这司机，你是伫倒位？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是黄妃这个非常女飞翔路黄妃小姐演唱的，真好水水。来，咱来看歌谱。这首歌作词作曲是是郑志明这黄妃原唱的歌曲这是降一大调。降一呢，就是来给大家介绍一下钢琴在这里，这个两个黑键的左边这个就是固定唱名法的 C 它的这个音的名字音名音乐的音符的名，这个音的名字叫做哆叫做 C。那我们唱呢，固定的话，我们是唱哆哆瑞咪发嗦拉西。那这首歌呢是降一和 D 的中间这个音呢，就叫做降一。为什么？因为比一呢，比那个音名一的这个音呢还要低那它呢，它比 D 还有这个 D 的这个音呢还要高，所以这个音呢就介于一和 D 的中间，它就叫降一。换句话呢，它就是升 C， 因为比 D 还高。对有同学就说这是升 D， 没错。没错但是它就是降音。我们在钢琴上面找到这个音弹下去，当当当当当，我们要唱哆，所以这个是降一大调。来，我们回到歌谱上，来，我们把歌谱给它拉好，再来继续唱。好，来，我们从头那这首歌呢，在第三拍才下歌，第一拍、第二拍呢，休息，停停，哆哆瑞咪瑞咪嗦嗦拉嗦咪瑞哆哆，再来一次。停停，哆哆瑞咪瑞咪嗦嗦拉嗦咪瑞哆哆。这请你的请呢是后半拍虽然阮心地真歹，歹呢有转音拉嗦。虽然阮心地真歹，请你搁想看卖。再来一次来。虽然阮心地真歹，请你搁想看卖。二拉哆拉咪瑞瑞哆瑞拉哆拉咪瑞瑞哆瑞二拉哆拉咪瑞瑞哆瑞二三来有时阵阮嘛会使来，有时阵阮嘛会使来二三来，有时阵阮嘛会这个 A 呢是 Re， 然后上面呢画了一只毛毛虫，这是什么？这是上波音这个是什么？波浪的波，海上不是有波浪吗？就波浪的波。那这个上波音，那有没有下波音？有，下波音呢会在这个毛毛虫的上面画一条斜线很像什么？很像斜钮这样画一条斜线。那没有斜线的是上波音，那有斜线的就叫下波音。好，上波音怎么唱 ？Re mi re 上行越来越高越上行是不是咪？对，所以上波音你要唱 Re mi re。那下波音呢？简单了，反过来嘛，Do re do。哆瑞哆来，知道了来我们这边唱拉哆拉咪瑞瑞咪哆瑞二三。拉哆拉瑞咪瑞哆瑞二三，这个三呢是后半拍那个前半拍是瑞，而且有连接线被这个前面这个瑞连走了，所以这个 A 呢一拍又半拍
有时阵阮嘛会塞来二三，好，塞后半拍来注意来。有时阵阮嘛会塞来二三，瑞咪哆哆啦哆瑞哆，瑞咪哆哆啦瑞哆，瑞咪哆哆啦瑞哆，回胖单棍来猜，回胖单棍来猜。同学，我们练这首歌呢，速度是1、2、7。我们现在学唱呢，有唱的比较慢啊，所以呢，你等一下呢，我们恢复到1、2、7的时候怎么样？那就要快啦。那所以呢，我们在练习的时候就要唱轻巧一点，不要唱太重，而且不要黏，一定要唱的轻巧的啊。那而且不要黏。不要绵长，不要连啊，这样子等一下唱快的时候才能够唱。来，我们从头来试试看，来1、2、3、4。虽然阮心地真歹，请你搁想看卖，有时阵阮嘛会使来。回放单棍来猜，哆瑞嗦啦嗦嗦咪，哆啦嗦咪，哆瑞嗦啦嗦咪，不在不右。半拍又延长半拍，青春回放单棍来猜，青春一去不再意不拉长半拍，在后面点拉长一拍，回放单棍来猜，青春一去不再。好，接下来呢，拉嗦嗦咪咪瑞瑞哆，拉哆2、3，拉嗦嗦咪咪瑞瑞哆。啦嗦嗦咪咪瑞瑞哆，啦哆2、3，啦嗦嗦咪咪瑞瑞哆，啦哆2、3。当西南北又在你安排，当西南北又在你安排2、3、4。好，白呢，不但呢白呢，继续呢，这里还有2拍，然后才停。好。唱歌家主歌的唱完了，不，我们就主歌只有3行只有3行就结束。来，我们把主歌连起来，来1、2、3。虽然阮心地真歹，请你搁想看卖，有时阵阮嘛会使来回放单棍来猜，青春一去不再，东西南北又在你安排。停。来，我们来看副歌。嗦嗦啦啦嗦啦嗦瑞咪，嗦嗦啦啦嗦啦嗦瑞咪。来，这个真好水呢，第一个水呢有延长半拍，这第二个水只有半拍，2个拉嗦水半拍，但是它也延长了半拍，所以这个拉跟着拉嗦呢，其实连起来都是1拍的真好水个点胭脂，真好水个点胭脂。啦嗦啦哆啦啦哆啦嗦嗦咪嗦，啦嗦啦哆啦啦哆啦嗦嗦咪嗦。经来经去无一丝三介意，经来经去转音带进来，经来经去无一丝三介意。经来经去无一丝就是没有一件衣服是中意的啦哈。经来经去无一丝三介意这个接下来呢拉哆拉瑞哆拉嗦啦嗦嗦咪，拉哆拉瑞哆拉嗦啦嗦嗦咪，女人半拍，然后1拍半拍。女人的美丽亲像花蕊，女人转音带进来，女人的美丽亲像花蕊2。好，接下来瑞咪瑞哆咪瑞瑞咪嗦嗦嗦嗦嗦，瑞咪瑞哆咪瑞瑞咪嗦嗦嗦嗦嗦。望你听小阮，我会愈开愈过水，愈开愈过水，当然要俏皮一下哈。同学问我说，怎么样表现你的声音是俏皮的？要笑，把你的声音，把你的脸上表情呢笑起来你的声音带着笑，那就听起来就比较年轻，而且比较俏皮比较可爱来，望你听小阮，我会愈开愈过水，而且我短短的，对不对？轻巧调皮，所以不要长来，我们从前面真和碎来，1、2、3、4。
装可水水搁点胭脂，紧来紧去无一丝三介意。女人的美丽亲像花蕊，望你听惜阮，我会愈开愈过水。啊，不熟，好吧，来，我们再来一次，来，一二三四，装可水水搁点胭脂，紧来紧去无一丝三介意。女人的美丽亲像花蕊，望你听惜阮，我会愈开愈过水。好，这刚才呢副歌第一段，现在呢副歌第一段来了啊，副歌第一段呢，好来嗦嗦啦啦嗦嗦嗦啦啦嗦啦嗦瑞咪，嗦嗦啦啦嗦啦嗦瑞咪，这个拉嗦因为快，啦嗦啦嗦瑞咪，嗦嗦啦啦嗦啦嗦瑞咪，来。真可水是等你怎么？等你打电话给我，等你科技啦。真可水水等你科技，真可水水等你科技。啦嗦啦哆啦啦哆啦嗦咪啦嗦，啦嗦啦哆啦啦哆啦嗦咪啦嗦。想要当面讲一句我爱你，想要当面有转音，啦哆啦嗦啦啦哆。面，想要当面讲一句我爱你。好，来，拉哆拉瑞哆拉嗦拉嗦咪，拉哆拉瑞哆拉嗦拉嗦咪，拉半拍，哆一拍，拉半拍，瑞也半拍啊。但是这个瑞呢，有哆瑞哆瑞啊，这个转音要带进来，是有约束的时间啊，约束的时间渐渐过去，渐渐过去，所咪去有转音，还有这个渐渐。空你口话什么闭口音，就是来念念看，渐渐怎么念？渐渐对，要闭念完唱完这个歌的这个两个字呢，嘴巴是合着的。渐渐练习一下，渐渐对了，来，约束的时间渐渐过去，咪瑞瑞哆瑞停，咪瑞瑞哆瑞停，给停加速机二停，给停下速机二停，给停加速机二停。咪嗦嗦啦，瑞哆哆，咪嗦嗦啦，瑞哆哆，瑞哆哆，瑞要拉长半拍，然后哆啊哆哦喂，哆哦哦喂，哆哦哦喂，哆哦哆哦哦喂，你是第一，哆哦喂，哆哦喂，哆要瑞两个音，瑞哆哆哆。哦喂，家庭加速机停，你是第一哆哦喂哆哦，这个哆瑞哆哆啊，这个哆要唱出来了。哎，安尼副歌第二段嘛唱完了，好来，我们把副歌连起来，一二三四，真个水水等你科技，想要当面讲一句我爱你。约束的时间渐渐过去，决定这司机停，你是第一哆一二三四，一二三四停。哎，接下来间奏11小节，然后停停停，虽然阮心虽然阮啊这样呢反复反复要唱哪里？从头啊，虽然阮心地真歹，请你搁想，又搁呢继续唱啊，继续唱，唱到呢你是第一哆位啊点。你这里叫高帽子1啊，高帽子2在哪里？来，我们要看下一页，大家，来，我们先回到第一页哈，你是第一哆大家啊，你是第一哆啊，然后呢跳第2页啊。位啊，这个哆也一样，也有瑞哆，1、2、3、4啊，1、2、3、4、5停，然后后面还有
还有一段 C 段哈，还有一个桥段呢，然后我们这个说主歌是 A 段的话呢，副歌是 B 段，那后面这一小段呢哈，就是 C 段了哈，来停停咪瑞哆瑞二三四，心甘情愿二三四，心来。我们这一句再来一次，来，心甘情愿，咪瑞哆瑞二三四，心甘情愿二三四，嗦啦哆瑞哆啦嗦咪，嗦啦哆瑞哆啦嗦咪。为什么大家听我这个嗨嘎嘎，又好像顿顿顿这样子，用一点力，没错，因为这个呢，瑞哆啦呢，上面呢。画两个弯弯的线，中间写个三，这是一个三连音。可是我们一般一拍的三连音会在下面画一条线，对不对？这个不是一拍的三连音，这是一个两拍的三连音，就是这三个音合起来呢才两拍有两拍。那就是两拍要分散给这三个音我们通常在处理三连音的时候，通常会把它顿顿顿，把它顿开，把三个音给它分开加一点点力度。嗦啦哆瑞哆啦嗦咪，陪你海角甲天边，陪你海角甲天边，陪你海角甲天边来，我们从这里心甘情愿二三四，陪你海角甲天边二三四，停停咪瑞哆瑞。咪瑞哆瑞二三四，呀半深更二三四，呀半深更二三四，瑞瑞哆瑞哆瑞咪嗦嗦啦嗦，瑞瑞哆瑞哆瑞咪嗦嗦啦嗦，两个人讲讲西嘛讲欢喜喜。两个人讲讲西嘛欢欢喜喜，两个人讲讲西是什么意思？西来西去就是转来转去像我们去逛街呢就叫做西街就是在街上西来西去的两个人讲讲西。讲讲西就是转来转去像我们去逛街，我刚刚说过，我们去逛街叫做什么？西街去逛街两个两个人讲讲西嘛欢欢喜喜，都是半拍的。两个人讲讲西嘛欢欢喜喜，嗦嗦啦嗦，这里好像欢欢喜喜的回音这样，完全一样，嗦嗦啦嗦没有，但是这里没有歌声没有唱歌这当两个人讲讲西嘛欢欢喜喜，当当当当然后呢？有一个谁扭是什么？接副歌，我们要回到上一页到上一页在哪里？在这里真好水水的来，真好水然后呢，一直唱呢，唱到的你是第多位那 FINE 这样就完了所以这首歌呢，总共要唱2遍半2遍，然后再加上后面那个 C 段，再回来唱副歌这半段我们刚才已经逐句的教唱第一段了，对不对我们来唱第二段，然后连到副歌，然后再接。连到 C 段再回来接副歌来，我们把谱拉好来我把节奏器打开让它有一点点小快来。一二，虽然阮身体真歹，请你搁想看觅，有时阵阮嘛会使来，花棒当棍带菜，青春一去不再，东西南北又在你，安排二三四营停，整个水水个点胭脂，行来行去无一丝啥介意，女人的美丽亲像花蕊。望你听惜阮，我会愈开愈搁水，装可水水等你可记。想要当面讲一句我爱你，约束的时间渐渐过去，决定这司机。你是伫
倒位，心甘情愿，陪你海角家己边，夜半深更，两个人讲讲西嘛，欢欢喜喜，噔噔噔噔，装好水水个点胭脂，紧来紧去，无一丝啥介意。女人的心里亲像花蕊，望你听惜阮歌的愈开愈高水，装好水水等你可记，想要当面讲一句我爱你，约束的时间渐渐过去，决定这司机，你是伫倒位？按呢这首歌呢2遍半就结束了。这首歌呢，因为它的速度是127，很快哦，所以呢，请大家一定要唱的轻轻轻巧巧，轻轻巧巧，绝对不能唱的黏黏的哈。虽然阮心地真歹，请你搁想看吧。还有建议你要带着笑来唱啊。这个想必是一个年轻的女孩哈，对她的男朋友呢塞奶的歌曲。那，你如果唱的怎么讲不开心，那他不是告诉我们吗？虽然阮性地真歹，请你搁想看卖，有时阵我买塞奶呢跟男朋友塞奶的时候的歌曲了哈所以呢，请唱的轻轻巧巧然后唱的开心一点所以呢，我建议大家微笑着来唱，会让你的声音比较甜美哦。好，这首整合水水黄辉原唱的歌曲，就给大家介绍大家，我们下次再见，拜拜。